上一周我们的感觉怎么样呢？对得起这个侦探二字吗？我觉得我们四个还是对得起的。对，没错，我们四个还是能对得起的。报警吧，咱这回别自己瞎查。你搬出这公寓吧，你不适合坐在这里。我们在哪儿？说出来。我们在发生意外的地方，意外公寓。发生在这儿的能有意外吗？为什么非得今年杀他？而且又这么让你们都能抓到？哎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这还让你们都能抓上？应该让这几位福尔摩斯给我抓着了，得是这样的。所有来这儿的人可能都和这个人有点关系呢。彭总监。咦，奇怪。你喜欢尾随女的，你弟弟喜欢尾随男的。他要送1000个男孩回家，你是第一个。你看我们哪一个能保护你？不行，给他一锅粥，让他留一裤，留他一裤。